A 是游猪，你说它是飞机，不知道是在伤飞机的自尊，还是在伤害它的自尊啊？的确，它实在是太特别了，所以今天呢，我们就来好好的聊聊它。上个世纪70年代的富尔达峡谷呢，绝对是这个世界上最紧张的地区之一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宽约10公里、长约50公里，并不怎么险峻的峡谷，正好连接着冷战中的东西方世界。东边的苏联只要跨过了这个峡谷呢，就能长驱直入，一扫西欧平原，在法兰克福吃完早饭之后呢，当天就能到达巴黎吃晚饭了。而西边的北约呢，只要不惜一切代价在此拖住苏联的脚步，否则一路向西直到英吉利海峡，就再也没有能够阻挡苏联坦克的天然屏障了。于是，为了防止，或者是为了打赢随时可能爆发的第3次世界大战啊，双方在这布下的兵力都是空前的啊。准确的说，有超过30万的部队，3000辆的坦克，3000辆的装甲车，5000门的火炮，1000架的直升机，以及上千架的战斗机和数百枚携带着核弹头的导弹了。都围绕在这里部署和展开。就是在这种情况下 ，A10的需求诞生了啊！为了满足美国陆军提出的所谓空地一体战的全新概念。简单点说啊，就是陆军想要一架飞机能够帮着他们从空中近距离的收拾苏联的坦克嘛。我说的近距离是真的距离近啊，近到了离地面低至300米的高度，既靠近需要保护和支援的己方地面部队，也靠近了需要打击和威胁的敌方地面部队。所以这就意味着它一定不是一架正常的飞机了。比如第一，它的部署是跟着地面部队跑的，这很好理解嘛，它全部的存在目的就是为了支援人家嘛。所以作为正常飞机该有的地面保障呢，它是得不到的。既然得不到，那就要自己想办法了。第二，你可以把它看成是海绵，不是吸水的海绵，而是专门吸各种弹药的海绵。这也很好理解啊，你距离地面那么近，又飞得没那么快，还不得什么弹药都朝你身上浇吗？你有见过海绵吸饱水就散掉了吗？没有吧？所以它也应该是即使吸了很多的弹孔，也依然要能够保持着一整块飞回到基地才行啊。第三，光会飞，光会挨揍怎么行啊？最重要的是要像洛奇一样，挨完揍之后呢，还要能够重拳出击才行啊。所以基本上呢，它就是一架为了让火炮飞起来而造出来的飞机了啊。这门7管30毫米 GOA8复仇者自动加农炮跟旁边的甲壳虫对比起来是这个架势的，所以油猪的整个肚子里面差不多就只能装下它了啊，连前起落架都给委屈到靠边站了。不过武器还远远没有结束啊，它的机腹和机翼下方居然还有多达11个挂载点，一共可以挂下7.2吨多的额外武器，从 AGM-65 小牛对地导弹到 AIM-9响尾蛇对空导弹，从激光制导炸弹到非制导的常规炸弹，从火箭发射器到电子战吊舱，挂满武器的油猪看起来的确相当潇洒啊。好了，以上3点油猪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呢？咱们一个个来说啊。首先，灵活的场地适应性，它靠的是把发动机挂在机身的上方，让它们远离来自崎岖地形起飞时扬起的碎石或者是异物了。地面保障不行怎么办呢？你看这隐藏着一个 APU， 也就是辅助动力系统，来启动2台主引擎，并在此之前为飞机上的电子设备供电了。而通常情况下，对于其他战斗机它并不是 B 选项，因为可以外接嘛。接着大头来了，超级皮实的耐用和抗揍性，它靠的是大量可以互换的零件，从发动机起落架到尾翼，甚至是副翼，都可以跟别人换，跟自己换，从左边换到右边嘛。你看这对发动机是不是显得间隔异常的远呢？刻意为之啊，就是要尽量避免它俩同时被击中，然后都不工作的情况发生了。与之匹配的油猪身上有2套完全独立的液压系统，用来控制全部的翼面、起落架的收放，还有机炮的供弹等等。即使一个液压系统停止工作了，也会由另外一个系统来撑起大局。再不济2个系统都罢工了，油猪的各个控制翼面也能够在没有液压的情况下靠手动来运作。不说一定能让飞行员把飞机开回到基地里面，但至少为他争取了足够的时间，飞出危险的区域，然后跳伞逃生嘛。其实有点夸张的是它的起落架了啊，要是没有液压放不下来怎么办？没问题啊，你看这2个主起落架的轮子本来就没有打算要彻底收回到起落架舱里面的啊，放不下来那就直接这么落下去好了，它依然能够为油猪提供一定的离地间隙和缓冲，使损失处于可控的范围之内。好，虽然它已经做好了必被击中的准备，但该防的还是要防嘛。它带着的箔条和照明弹比其他任何美国战斗机呢都要多。这里
起落架吊舱的后面，一边各有4个，还有这里每个翼间再各带4个，一共来到了16个干扰弹发射器的水平，而且都是可以在探测到被敌方的雷达和激光照射之后呢，自己发射出去的。另外，它间隔宽大的双垂尾也不仅仅只是为了提高飞行的稳定性，它们还有一个重要的功能。来，这么从后面看，2个垂尾完美的将发动机关在了里面，也就将炙热的排气关在了这个通道之间，减少了油珠被红外巡热导弹追踪的可能性。接着要真是被击中了呢？飞行员有浴缸的保护，这个前2天我正好讲过，燃料罐有阻燃泡沫的保护，机身机翼有大量冗余的保护。总之，挨揍后还能笑到最后的，始终都是它了。海湾战争当中，8100架次出动，在摧毁了1000辆坦克、2000辆军用车辆和1200门火炮之后呢，他自己只损失了7架，远低于空军一开始的预期。说它是坦克开关器，一点也不为过嘛。可要说它是一架优秀的飞机，其他战斗机的飞行员呢就不太乐意了。在他们眼里面，这哪是什么飞机啊？这分明就是一个慢到了容易被鸟给撞上的笨蛋嘛！注意啊，他们的意思是鸟是从后面飞过来撞上的，这就太过分了嘛！因为实际上，要不是你们是战友，真要是硬碰硬，在天上来一场狗斗，指不定是谁赢呢。油珠慢，但它稳啊！而且在空中交战最关键的一项指标转弯半径，它拥有连 F-22都无法撼动的优势啊！油珠的转弯半径非常小，于是就可以将机头更快地对准对方。而更糟的是，对于他的对手而言，他的机炮是30毫米的，足足比别人粗了10毫米，难怪人见人爱了。A10油珠身上有个浴缸，是真的浴缸啊，而且是用昂贵的钛合金制作而成的。它的全部目的就是为了保证飞行员能够活着回到基地，为此哪怕付出整架飞机空重的将近1成也在所不惜啊。当然，这个重达540公斤、由最薄13毫米、最厚38毫米的钛板拼接而成的浴缸呢，表现也十分优秀。经过测试，它可以承受住23毫米火炮的连续打击，甚至在一个极端的案例之下，连57毫米的火炮它都给防住了。那是在1991年的1月，艾弗森上校驾驶着自己在沙漠风暴行动中严重受损的 A10攻击机，勉强降落到了位于沙特的法赫德国王空军基地。此时他左边起落架上面的轮胎已经炸掉，正在冒出滚滚的浓烟，而刚刚经历的空中噩梦更是历历在目啊！右翼被打成了筛子，油箱在拼命的漏油，甚至连挂在机翼下方的一枚响尾蛇都被击中后自己给穿了出去。能够活着降落到地面呢，已经是相当幸运了。可其实艾弗森上校比他自己认为的还要更幸运。当事后检查飞机时，他们一共数出了378个弹孔，发动机挨了45下，响尾蛇不知道挨了多少下，因为它已经飞出去了嘛。驾驶舱下方，也就是艾弗森的屁股底下，则挨了17下，还都是那种超大的弹孔啊！所以很不幸，这架 A10呢，应该是被一门4连装57毫米的防空炮的4发炮弹都击中了。但是他也是相当幸运的，因为在这样的打击之下呢，他的钛合金浴缸都没有被击穿，只是多了很多的裂纹而已。用艾弗森上校的原话来说，如果不是钛浴缸，我可能就不会站在这儿了。很厉害，有没有？可其实这只是 A10 一架被设计成拥有全面生存能力的飞机的100多项安全功能里面的一项而已。难怪即便到了现在，它也无法被淘汰嘛。大家要是感兴趣的话，就在评论区里面给我留个想听。接下来呢，我就给大家安排上，咱们仔细的来讲一讲 A10油珠。这个东西，当它在1982年2月5日首次从位于美国内华达州的51区起飞时，谁要是看到了它，不会以为它是一个外星人的飞船呢？尤其是当你需要抬起头来看它时。可不过这是一架地地道道的由地球人设计、生产和驾驶的飞机啦，沉默之蓝。在看到它之前，我觉得那架超级古比鱼是最奇怪的飞机了。但是跟它比起来，超级古比鱼哪里奇怪了？浑身上下全都散发着飞机特有的气息嘛。但是它沉默之蓝，除了那对翅膀以外呢，它身上的哪一处是飞机的样子啊？鼻锥在什么地方？发动机在什么地方？哪里是进气口？哪里是排气口？还有尾翼去哪儿了？
给我的感觉，他就是某个脑袋被夹了的设计师，设计了一个一不小心被模具夹扁了的飞机。哎，你看这围绕机身一圈的有棱有角的裙边，像不像是被夹了之后挤出来的多余的东西嘛？好，吐槽完毕，讲点它厉害的地方啊。虽然1982年才首飞，但项目的开始呢，却可以回溯到70年代的晚期，而它被外界所知道，只要等到1996年之后了。哎。在这期间的将近20年里面呢，它大概算得上是这个地球上被保护的最为严密的东西之一。你光凭这一点啊，就能意识到它是有多厉害了。的确，根据已经解密的资料，沉默之蓝是一架在雷达上彻底看不见的飞机。是的，它是一架隐形飞机。下面我们就来讲讲它那被隐藏了几十年，至今都仍然扑朔迷离的故事。上个世纪70年代，苏联对美国的威胁是具体且强大的。伏尔达峡谷，我在讲游租那期里面呢提到过，是美国人的梦魇之地啊！他们恨不得24层7、360度无死角、全方位、全身心的盯着那儿，盯着苏联的一举一动。所以你看，哪怕 U2、SR7非常好用，但也无法完成这个任务嘛。他们顶多飞过去带回来之前拍下的快照而已，既不实时，也没有全方位。这个区别就像什么呢？就像是某人的生日派对，你看的是朋友圈照片还是现场直播？美军当然想要后者啊，但战场又不是派对，所以现场直播不能够被对方发现嘛。那怎么办呢？那就专门为这个目的启动一个新的研发计划呗。战场监视飞机试验项目就此启动了。它要求，首先前去直播的飞机能够长时间的留在敏感区域的上空。其次，为了达到这个目的，它就必须是要能够在敌方的雷达上隐身才行嘛。最后哪能光隐身呢？你还得要主动打开雷达，探测敌方的目标，然后将他们实时的传回到指挥中心才行嘛。并且这个过程还是不能被对方知道。好，很有挑战，对不对？但一旦成功，不仅宝贵的情报唾手可得，还能为未来的隐形飞机铺平道路，显然是值得一试的啊。两家著名的公司洛克希德和洛斯罗普分别提交了自己的方案。嘿嘿，洛克希德居然落选了，于是洛斯罗普的沉默之蓝就从图纸走进现实了。咱们来看看这架特别的飞机啊。首先，外观我们吐槽的时候已经说过了，它彻底就没有一个能够被称之为机鼻的部分了啊，取而代之的是一个矩形的尖尖和一个长得像车头的驾驶舱。于是呢，又为它赢得了另外2个昵称：蓝鲸和外星巴士。你别说，这2个起的都很形象啊。机翼是梯形的，没有水平尾翼，2个垂直尾翼则是这样大大的 V 字造型。机身从侧面看呢，是个溜背的造型，到了尾端之后呢，就被彻底压平压宽，变成一个上翘的平台了。它们能够显著降低雷达反射特征。实际上，沉默之蓝是有史以来第一架采用光滑曲面对抗雷达波的隐形飞机了。它的研究遗产显然被后来的 B2继承了过去。沉默之蓝的第2个显著外观是它的进气道了，不在机腹，而在背上。这里机身的顶部张开的一张大口，就是为它的2台深埋其中的高庞通比加勒特 ATF3 涡扇发动机提供进气的口子了。喷气也是在顶上，先是在里面用蛇形管降温之后呢，再通过这个如鸭嘴兽的嘴巴一般的扁扁的喷口给喷出来。而且你看，被压平还上翘的机尾是干什么呢？是进一步隐藏排气的红外特征的嘛。所以雷达下面它看不到，红外成像下面呢，它还是不容易看得到啊。虽然这样的处理方式显著的降低了它的动力，但是作为只侦察不战斗的飞机，仍然是够用的嘛。甚至就连它的声学特征都被隐藏得很好啊。在设计的巡航高度7600到9100米处，地面上啥动静也听不到啊。好，接下来不能徒有其表，重头戏探测的部分来了。这架验证机在单侧，其实后面计划的量产型呢是双侧都有的，装着一台高90厘米、长2.1米的低截获率雷达，可以清晰地分辨出地面的移动目标，并将它们的信息实时地传回到接收站。可以说这就是沉默之蓝的杀手锏了。我的雷达可以探测到你，但是你的雷达却看不到我。怎么做到的呢？就是靠低截获率雷达做到的。这里我们简单的用几句话来带过一下。通常你主动发射了雷达波去照别人，那别人就能用被动的探测器来探测到你在照他嘛，于是就能做出相应的回应了。这就是一般雷达告警器的工作原理了。但低截获率雷达有以下这几个本事：第一，它没有固定的发射频率，让对方的探测器呢有点懵，这是啥型号的雷达在照我呢？第二，
它不仅没有固定频率，还能在发射的同时呢，把频率跳来跳去的，就让对方更懵了。这到底是不是一个雷达？第三，它减少了发射的功率，但调高了脉冲的时长，于是就可以在总探测能量不变的情况下，让对方很难检测得出来了。哦，乌龙了一下，只是背景噪音，没有雷达在照我嘛。你看，这就是为什么我说它在雷达上彻底就看不到的原因了。在测试和评估期间，工程师曾经让它与一架 F-15做过对抗，结果是任凭你 F-15怎么把你强大的 AN/APG-63火控雷达开到最大，也探测不到沉默之蓝啊！直到近到要靠目视了才能够发现它。真的是相当的沉默啊！但这中间呢也闹过一次乌龙啊。有一次工程师在做测试的时候呢，雷达屏幕上的沉默之蓝突然就明晃晃的出现了，是那么的刺眼啊，把大家都给刺懵了。这是怎么回事啊？正当他们要深入研究一番时，才发现，结果是一只老鹰站到了沉默之蓝的头顶上。雷达探测到了老鹰，但却探测不到下面的这架飞机。这架飞机，准确说，一直都是验证机。在其1985年被冻结起来之前啊，一共飞行了250个小时。虽然长成一副绝对飞不起来的样子，但是却从来就没有出现过大的事故，以至于为它准备好的几乎可以拼出第二架的备件，从来就没有上场的机会。其4套电传飞控组成的冗余控制系统呢，真的是功不可没啊！否则，按照风洞实验，它正常情况下会被吹得屁股向前才合理嘛。所以我的直觉是对的啊，它本来就是飞不起来的。好，故事到这儿，可能你会跟我一样问出同样一句问题了：既然它这么厉害，为什么要被取消呢？很简单，谁也说不清楚啊，因为直到今天，沉默之蓝的计划本身还是有一些人事机密，我也就只能在此打住了。但是最后嘛，是要给你抛个钩子的。还记得那家被洛斯罗普打败的洛克希德吗？他怎么能甘心呢？于是转头回家也搞出了一架自己的某某之蓝隐形飞机。它到底是什么？它最后引出了谁？你想听吗？留言里面写上"想听"2字，我来安排啊。把舰载机安全地降落到航母上，的确是一件极具挑战的事情啊。但它毕竟是航母嘛，够大也就够稳。那要是比它小得多的驱逐舰、护卫舰、巡洋舰，在遇到恶劣海况上下轴一起翻滚时，还想要回收自己的舰载直升机，这面临的挑战又得是多大呢？实际上，我们也许高估了它的难度。它们不仅能够降得稳，甚至有些情况下还几乎不需要你去做什么操作啊，只要放心把控制权交给自动泊车不好意思，错了，自动降落系统就好了。所以他们是怎么做到的？今天我们就来了解一下。我发现啊，加拿大人呢特别擅长发明能够抓东西的玩意儿。国际空间站上的机械臂叫做加拿大臂，那是因为它就是加拿大人发明的。而最早想到要在海面上把飞在空中的舰载直升机给抓下来的，也是加拿大人。他们发明了这个被俗称为 Bear Trap 捕鼠器的直升机牵引和快速保护装置。是的，后者才是它的正式名称。它能够允许直升机在波涛汹涌的6级海况下，降落在左右最大各30度、前后最大各9度、疯狂翻滚摇晃的小型船只上，不论白天还是黑夜。这个就相当厉害了啊！可以说它的出现呢，彻底就改变了海战的格局。所以马上其他的海军就来抄作业了啊！那原始的作业是这么写的。首先，需要回收的直升机呢，盘旋到甲板上空，将一根带有接头的缆绳缓缓地降到船上。接着位于甲板上的船员呢，会接住这根缆绳，并将它与捕鼠器上面的拖缆接头结合在一起。这根拖缆穿过张着嘴的捕鼠器，连接到位于甲板下方的绞盘上面。一旦2个接头固定妥当，甲板上的船员就可以撤了啊。剩下的那都是飞行员与这个控制室里面的着陆指挥官密切配合了。自动液压控制系统会逐渐将拖缆拉紧，并保持一定的张力，使直升机与船的运动同步。当飞行员和着陆指挥官都认为时机已到时，则上面的会降低螺旋桨的功率，下面的会增加拖缆的拉力，直升机就这样被拉回到了甲板上。与此同时捕鼠器的开口关闭，将连接头稳稳地咬住，直升机也就被固定到了它的中央了。最后的操作就是夹着直升机的捕鼠器通过轨道系统移回到了机库里面，完成了整个回收过程。的确并不是很复杂，对不对？所以它在上个世纪60年代就被发明了出来嘛，一直用的都还不错。但是
它还是有个问题的啊，你甲板上必须要留人嘛，在狂风暴雨的情况下，这会是非常危险的。也许直升机能够降得稳，但甲板上的船员脚一滑，可是站不稳的。哎，不对，如果他们滑倒了，就挂不上接头，挂不上接头，直升机也就降不稳了嘛。看到问题了吧？所以这个牵引系统呢，必须得要是无人操作的才靠谱嘛。于是捕鼠器就开始升级。用激光定位，而不是人手来同步它与直升机的相对位置，使其始终保持在直升机接头的正下方。一旦直升机触地啊，它就可以马上关闭来夹住它。哎，但这个方案似乎对飞行员的操作技术呢就要求更高了啊！毕竟下面的捕鼠器它不是一个完全能够自由运动的东西嘛，你好歹还是要将直升机悬停到一个较为稳定的位置才行啊。那还有解决方案吗？哎，有的就是它了，上面满是网眼的甲板锁定系统。这么多孔呢，就是为了给飞行员留出一个更大的自由空间嘛。它要求舰载直升机上呢有一个能够与之配合的鱼叉，当直升机下降与甲板发生接触的一瞬间呢，鱼叉马上就会咬住并锁死在其中的任何一个孔中。接着液压系统会进一步将机身拉进甲板，此时任你船再怎么晃呢，直升机也是纹丝不动了。这个看起来才是目前的终极解决方案嘛。哎，当然，我们的舰载直升机呢就是这么干的。这样的 F-16你多半是没有见过的啊。是的，它的机翼是前掠的，只不过呢，从头至尾都只停在了图纸上。1976年 ，DARPA 也就是美国国防高级研究计划局启动了一项有关前掠翼飞机的研发计划。他们需要通过此项计划来评估前掠翼这种不稳定的机翼设计方式到底是会给超音速战斗机带来好处呢，还是带来坏处呢？我之前有讲过，前掠翼大概有以下这几个好处：一，由于天然就不稳定，所以反而增强了机动性，战斗机呢就特别看重这点啊。二，比别人更不容易失速，而且即使失速也能控制得住啊。三，不仅更好地分布了飞机的重量，还让机身内部的空间布局得到了优化。四，空气阻力更小，在巡航速度下有着更好的飞行表现。哎，还不错吧？只是以前这种容易被气动弹性发散折磨到扭曲变形的前掠的机翼呢，实在是很难造得出来嘛。现在有了先进的复合材料的加持啊， DARPA 就决定要认真的试一试了。于是3家公司拿到了资金，并开始提出自己的解决方案。他们分别是通用动力、罗克维尔和格鲁曼。通用动力最终提交的方案呢，就是这架魔改版的 F-16了啊。它使用了传统 F-16的起落架和大部分的机身部件，只是将机身稍微拉长了一点，好装下前掠翼而已嘛。你应该从图片上已经看出来了，它的新机翼是要比旧机翼略微大一点的。但是很可惜啊，最终在1981年的1月 ，DARPA 拒绝了这架前掠翼的 F-16，转而支持起格鲁曼712，也就是后来被叫做 X-29A 的这架飞机了。为什么呢？难道前掠翼的 F-16不美吗？不，它跟美不美没关。实际上，这个决定起最主要作用的是政治。因为很多人认为用作该项目测试场的 NASA 的测试场啊，已经被通用动力公司的 F-16给霸占，或者说是控制了啊。在这种情况下，你选通用动力的方案，其测试的结果还会不会客观呢？另一个被广泛谈起的原因是从一个机身上学到的东西是有限的。换句话说就是F-16它能够炸出来的能力已经被你们全都炸出来了，还围着它能有啥新花样呢？尽管过去的经验其实并不怎么支持这样的观点但其实打脸还在来的路上他们最终放弃了前掠翼 F-16，选择了 X-29A， 但讽刺的是 X-29A 身上有多达 16% 的零部件直接就是来自于 F-16 的，其中甚至还包括那个最为重要的电传飞控系统了。这么说起来，要不改天咱认认真真的聊聊 F-16呗？同意的话就给我来点暗示吧。